一个人想，一个人走，一个人哭，一个人伤心。这首歌是莫纳先生写给我的，当时我遇到他的时候是在一个山区的一个原住民部落，有一个小酒吧餐厅，我进去的时候里面空无一人，但是地上滚了很多的酒瓶，躺了几个像尸体一样的人，他们喝醉了，因为他们在那里创作，然后很随性，然后喝了一些酒，然后大家唱着唱着就睡着了。那我是一早去爬山的时候想说这么早的餐厅竟然有开，想要吃点早餐，没想到他们是昨天一直就是在唱歌唱到天亮。然后呢，当时我就看到那个上面的谱架上面就这首歌《一个人》，然后我想这歌词怎么这么简单呢？一个人，一个人，一个人。然后等到莫纳先生醒过来的时候，他看到我，哎，小曲，说，哎，哎，花哥。然后他说，你来干嘛？我说我来爬山。我说你们在干嘛？昨天在写歌，然后我喝醉了。我说写什么？他就唱了这首歌给我听。但是花哥的声音很长，一个人想，一个人走。一个人哭，一个人伤心，一个人从心到心，一首歌从有情到无情，这是我现在的心情，也是我对你执着的感情。一个人从有心到无心，一首歌从有情到无情，这是我现在的心情，也是我对你执着的感情。一个人想，一个人走，一个人哭，一个人伤心，最想的人，我最爱的人，但你却不是我的女人，但你却不是我的。